积极投入苗栗立委补选的陈维廷，现在呢深陷性骚扰的风暴，让本来要跟他合作的民进党呢，也出现了要求陈维廷退选的声音了。不晓得会不会有变数？有前国代说，陈维廷连着两年涉这个性骚扰案，如果有羞耻心的话，就应该退选。但是民进党中央呢，一直没有表态。对比之前国民党官员立委涉婚外情，民进党立委大肆嘲讽的态度啊，人家私德的擦枪走火婚外情，老实讲，其实除了他本人的老婆之外，别人没什么好说的，没有犯法，除非老婆抓奸在床才告得成嘛。但是呢，性骚扰是妨碍性自主，绿营的立委有没有双重标准？公车之狼要参选苗栗县立委补选，地方声音两极，表示他的自制力可能有待考验，所以我的看法是他应该这一场选战他应该退选。我想这个事情就交给我们英明的乡亲写明大家去评断就好。寻科批模式，民进党让出让陈维廷参选，只是陈维廷闹出了性骚扰争议，民进党中央却迟迟没有表态。但你还记得这个画面吗？或是李鸿源高金素梅暧昧事件，民进党立委这样说：感情，我觉得他的家庭的问题应该先处理好。做下虽然吧，后果自负的对吧？啊，这本来就是安尼。面对国民党，民进党立委定下高标准，话说的一个比一个重，要求下台，要求退选。但面对陈维廷袭胸事件，标准却不再是标准。陈维廷有没有这个参选的资格？我觉得这件事情也不是我们能够讲的。民进党的确是好几套标准，他们不会只有两套标准啊。这个对女性的不敬啊，那也可以有各种非常文雅的解释啊。认为反省是勇气啊，但是最重要的是不该做的就是不该做哈。陈维廷爆出袭胸案，道歉不退选，却不见民进党表态，不免让人质疑：难道颜色对了，标准也转弯了吗？记者彭志明 SNG 小组在台北苗栗的综合报道。